红星大奖2002入围的人。最佳主题曲入围的作品有九层高主题曲快乐方式，主唱卢瑞恩。星梦情真主题曲星梦，主唱郑雪儿。我是女生，我现在正确。好儿好女主题曲不要轻易松手，主唱王敏慧。河水山主题曲河水山，主唱邓妙华。我是真的善良落寞。小孩不笨主题曲有用的人，主唱陈国荣。